好的，我们离开船帆石了，现在要贝沙岛，然后船房子是再来就是小湾，是不是？大湾、小湾，先小湾再大湾，因为会先经过什么饭店的，不是下渡是大湾，那个什么是小湾？那个什么是小湾？海世界哦，海洋还是什么小湾？就是刚好是小湾，就是夜市，垦丁夜市的尾巴，大湾就是起点那边了，差不多了，没有差多远。夜幕低垂，但是也没有夕阳可以看，奇怪，云太厚了，实在太厚了。换一首歌，好吗？不要再更了。台26线37公里处经过，6点了，哇靠，6点了，都没有到6点，该回去了，哦，大坝尖山哦，这就是大坝尖山的大坝，赞哦，水哦，很大哦，很高哦，没有很高了，看起来很大很高，事实上是没有很高。看来水世界啊，就是水世界啊，小湾儿。哎呀，今天怎么没有夜市啊？夜市还没到，夜市还没到。小湾还有一颗小尖石。好，被挡住了，就过不去，要转出来了。垦丁大街到了，就像我们在逛垦丁大街，波波披萨。